啊，前面说了那个对象工厂的方式呢，创业对象有个问题就是什么呢？因为创业的对象的话，比方说创业两个的话，两个对象是互相独立的，完全没关系，有些共同的属性的话，你没办法处理，是不是？啊，因为那个 GS 里面对象的话，它也是放在那个堆里面去的，所以你两个独立的对象的话，就占两个不同的内存块，然后有些重复东西呢，就会额外消耗内存，是不是？那么怎么解决呢？关于这个问题的话，我们继续卖下关子，留到后面再说。我们先说一下别的，因为在学校到目前为止的话，我们一直都说的是对象对象。有些同学可能认为你的内都没有，那能叫面向对象吗？啊，关于这里的话呢，我说说我的看法啊。面向对象呢，只是一种编程的一种范式，它就强调的是什么呢？强调的比方说抽象，强调的是封装。强调是多态、继承这些东西，是不是？我觉得这种范式里，把它的那个本质的东西遵循就可以了。只要你的代码写得够好，比方说够灵活，扩展性比较强，重复性比较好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无所谓对象不对象啊，累不累的。而且对象真正的面向对象的话，对象是一个韧性式的一种主要构造，而类呢是一个静态的，是一个开发时的一种主要构造，是不是？那么为了满足大家那个类的构造呢，JS 创始人也创建了这种语法，因为当时 JS 出来的时候呢，JavaScript 也刚刚那个 Java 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它也模仿那个 Java 的语义，构造了一种东西，它也有那个模仿了那个类，也模仿了有个 new 的一个实现。它的那个里面类的话呢，它内部有个关键字叫做 class，但是什么呢？但是这个关键字没用上啊，这个关键字我们平时也不能用它。那么它通过什么方式来创建一个类呢？它就是通过一个函数。比方说我们创建一个函数啊，放个 型，还是刚才的那个例子，放个型 person 这个。如果你创建这个函数，你怎么样利用啊？把这个函数呢可以当成是一个类，这是一个 class。然后你要创建一个对象的时候呢，就是这样写，vrp 等于 new 一个 person，这是这个啊。我有的同学可能已经注意到了，我这个函数是小写的啊。当你把函数作为像一个类来用的时候呢，按照我们大家都遵守的一个规范，就是什么呢？这个首字母是要大写的。如果是一个普通的函数的话，首字母是小写的，这个地方要注意啊，一定要遵循的。好，创建这个对象了之后呢，比方说你怎么用它的成员给那个对象。添加一些成员呢，啊，比方说你添加一个 a 级等于30，然后我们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访问啊，刷新一下，然后 p 点 a 级，访问不了，这个 undefined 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情况下的话，这是函数的一个私有变量，如果你要用这个函数来创建对象，那个对象的成员的添加方式呢，是这种，你要用一个类似关键字。这个类似呢，是指向的是用这个函数构建出来的对象，所以说你要给这个对象加成员，就是这样加类似点 a 级等于22，然后类似点 name 等于比方 cj，好，这样加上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再测试一下，好，六出来了之后呢，我们 p 点 a 级可以访问是22，当然 p 点 name 呢也可以，这就是那个。这种构造器函数啊，这个输入叫做构造器函数，就是什么呢？constructor 这个啊，constructor 函数啊，这是这个，通过它来创建这种对象。那么创建对象呢，它呢，还是我们接着上次我们说的那个问题，如果我们借用这种方式创建两个对象，比方说 vrp 等于 new 一个 person，此时它的一个结构是怎么样的呢？它的结构其实跟对象工厂是一模一样的，当然有点差别啊。这个差别呢，我们在后面会把它分析出来，把它解释出来。当然后面也会把这个 new 呢，也会自己把它实现出来一次。啊，这个对象的话，它的结构的话，我们用图来说明啊，它一样的。这里呢也是个对象，它里面有 name、age，然后呢 p1，这是 p 指向的，p1 指向的东西呢，它也是一个对象，也有一个 name age，也就是说它也没有共同的东西可以弄。那么如果你要解决这个共同的东西，该怎么做呢？这就是要这样做啊。在这个里面，这个 person 点 prototype
这里没有提示，你不用管它啊。prototype 表示顶开的 count 等于一。好，这样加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测试一下了啊。运行 p 一点 name 呢 cj p 一点表示 head count 一，然后 p 一点 head count 呢，发现一，这个地方就是从有共同的东西呢，就移到这里来。记住这个东西啊，我们下次会专门讲这个 prototype 的这个东西啊。这个东西就可以把它的共同的东西放到这里来，那么就可以做到一种什么效果呢？记住了啊，现在我们没办法解释理由。现在的内存的结构就是这样的，这个 p 指向的对象里面呢，就会有 name，然后有 age，然后这个 p 一呢，也有一个 name。age，然后这两个对象呢，它有一个共同的东西，这里面呢就是 head count。那我们怎么验证它呢？也很简单，验证起来就是什么呢？我们改一个影响另外一个，是不是这样呢？比方说，我们可不可以改一下呢？p 点 head count 等于啊，这种方式不能改啊，因为有个知识点还没讲啊。那我们怎么样处理它呢？比方说，我们关于这个处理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处理，比方 person 点 prototype 点 head count 呢，我们把它改一下啊，head count 等于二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再刷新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发现这样一个问题了。比方说 p 一点 head count，然后 p 点 head count，它都为二了。这样是不是可以验证这两个对象 p 和 p 一的那个对象指向那个 head count 是共同的东西？因为不可能，如果不是共同的东西的话，我们改一个应该不会影响第二个，是不是这样的？这就是一个证明。关于一些具体的细节的话，我们下节课会专门讲这个东西啊。谢谢大家。